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航航。今天呢，给大家推荐一款那个非常实用的一个熬的一个水，就专门就说治小孩就说咳嗽啊，然后是润肺的，效果特别的好。现在呢，我就把这个教程呢，推荐给大家。准备一个用盐水洗过的雪梨，然后呢还有2节剥过皮的、削过皮的那个甘蔗，然后都把它们切成块，然后冷水下锅熬起来。现在端过去，给它炖起来。走开，小悠悠，快点！干嘛呢？这是？要做啥呀？给你炖那个，雪梨甘蔗水。好喝吗？好喝呀！快让开，我要放到锅里，全部倒进去，冷水下锅。冷的还热的？啥汤啊？我忘记了。雪梨甘蔗水。雪梨甘蔗水。对。昨天有甘蔗的。哇。迫不及待想喝了。好，现在这一个雪梨汤呢，已经给它炖上去了。加上甘蔗呢，它这个润肺止咳的效果呢会加倍的好。其实熬好以后呢，大人也可以喝。咱们现在给它炖1个小时左右，就可以把它盛出来喝了。看一下，然后呢，把它盛出来。好了，现在这个梨水汤已经熬好了。如果家里面有孩子，就是说大人，偶尔会咳嗽啊，或者说反复性的咳嗽，可以给他试一下这个水，可以在家给他熬一些给他喝，然后呢，经常喝，坚持喝，对这个咳嗽这个效果还是很不错的。因为咳嗽它不是说是就是一下子就能止得住，也是要靠一个内调，要坚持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先分享到这里了，再见。